是网络上看到，这边下去。对，右边这边下去。你要大怎么讲？对对对对，哇！就这个嘛。对对对，卡米克的意音。然后右转，买来就有了。其实我们一开始不知道那个是这个声音。是啊，对，它一般道路也会有啊。可是因为我之前下 B 路，下 B 路，我这边对对对，因为我之前开Toyota，所以Toyota不会。对，然后可是到这边的时候，我想说可能是刚开始新车的吧，可能也想说是皮椅呢，还是什么样的，就是不是，这是门的声音。对，这个声音就很吵。嘿嘿。